头，有最宽的肩膀，扛得住誓言不改变。哦，当强烈的信念让命运都无言，浪漫成了特权，狂喜狂悲共舞是盛宴，誓言当花火的壮烈是无悔的经典。忧伤的爱是深爱，想不尽的存在却无处不在，为之爱到伤害人所爱，爱让横渡星海，一朝放了感情一生挂怀，最无私的深爱是伤的爱。江城他根本就不会在意，我哥要是死了，就再也没有人会阻拦他和梁生在一起了。当我坠落悬崖的时候，是你呼喊我的名字，不顾一切疯了一般地跳下悬崖救我，冰冷漆黑的海里是你将我紧紧拥抱，你用尽全力救了我，如今却躺在这里昏迷不醒。天佑，对不起，为什么躺在这里的人不是我？为什么你要替我承受这一切？我恨我自己，恨我只能这样静静地看着你，却什么也做不了。天佑，求求你，快醒来好不好？他没事吧？他的各项指标呢都很正常，除了背伤以及轻微的脏内出血。不过经过这样的事情，恐怕他一时很难接受吧。哎，对了，他之前有过什么精神创伤没有？他有过抑郁症。哦，那难怪了。严重吗？程先生到现在生死难料，所以他从内心里否定接受这样的事实。好吧，那就辛苦你了。老同学，咱们就别见外了。不过鉴于他之前有抑郁症，我建议啊，在他康复之后呢，最好找个好的心理医生看一看。嗯，放心。哦，还有那个病人家属，让他没事少来折腾病人，三天三夜守在 ICU 外，他坚信他哥哥能行，可是咱们医院设备再先进，总比不过北京上海吧。我建议啊，联系他的家人转院，这样醒来的机会会更大一些。毕竟病人呢是颅内出血造成了淤堵，这种事情要看运气的。好了，我先走了，让他多休息啊。谢谢。江小姐，你好好休息，我先走了。天佑会醒的吧？他会醒过来的。他怎么样了？他可能被你说的那个72小时给吓住了。唉，小程总，其实江生心里并不好过，你看他现在。
如果是天佑的话，他不会让自己心爱的女人。为了我哥，我不会再为难他了。天，你已经三天三夜没合眼了，还是先休息，你身体要紧。这边有医生盯着，如果有事儿，你好好照顾他吧。好，你慢走。钱助理呢？他去配合警察调查了。警察？嗯，好像是你送到医院的当天，警察就来过了。然后钱助理说你身体没好，等好了去配合警察调查。你来干嘛？我怕他孤单，我想过来陪陪他。良心发现了吧你？我还以为我哥死了你会高兴呢，再也不用纠结了哈。谁心里有鬼，谁自己清楚。你再说一遍。那你为什么封锁消息？为什么不告诉你家长辈他昏迷不醒了？为什么不把他转去更好的医院？程天恩他是你哥啊，你饶了他吧。江生，你小陈总，爷爷那边来了电话。小陈总，我过两天就回去。千伯，你放心，让爷爷也放心。钱伯要过来。钱伯？难道爷爷已经知道天佑的事情了？谁告的密？谁告的密？你
我们也不是故意的，程总出这么大的事儿，我们怕有个万一。小程总，我们这么做都是为了你啊。您对老爷子隐瞒消息是怕他老人家担心，可程总出了这么大的事儿。小程总，他们这么做也是为了你着想，天佑现在这个样子，万一被老爷子知道了，这……小程总，我不是你们的小程总，程家从来只有一个程天佑，只有一个程总，我只不过是一个站不起来的瘸子，没有了我哥，程家以后该怎么办？走。一直问我为什么要拆散你们俩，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，这么多年我既在乎我哥，可心底深处又恨他。昨天医生告诉我，他可能在病床上再也起不来的时候，我真的特别希望那个人是我。我从小一直都赖在他身后，喜欢他喜欢的一切，玩他爱玩的游戏，吃他爱吃的糖果。我哥他给了我父亲般的疼爱，这种爱是血也化不开的。你也有哥哥呀，你能感同身受这一切的。可是让我没有想到的是，竟然是我最爱的人让我失去了双腿。当我知道我再也站不起来的时候，我从手术室被推出来的时候，特别狼狈。哥，我没事。我真的没事。我从来没有见过我心里的大英雄会伤心成这个样子。我虽然被截去了双腿，可是他毕竟是我大哥。这些年我一遍一遍说服自己，让我不要恨他，可是我真的做不到。我特别恨自己，为什么那么恨他？每当夜里我醒来的时候，我看着被子里面空荡荡的，我真的特别冷。身边的人全部都用不一样的眼光看着我。我爷爷再也没有正眼看过我一眼，他把所有心思都放在我大哥身上。栽培他，帮助他，当着所有人的面夸他，可是我呢？客人来了，爷爷让您过去。哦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我年纪也大了，以后程家的事业就一步一步的要交给天佑来掌管了。
他要是有什么地方不够周全的，你可要多担待一点啊。老爷子，您就放心吧，天佑已经长那么大了，如果生意上有什么事情呢，您放心，我们都会全力支持的。好，我曾经可以拥有他拥有的一切，可是我现在什么都没有。这一天，他将他内心的伤口毫无遮拦地暴露在我面前，我的内心居然复杂起来。这是我从来没有见过的程天恩，是个内心充满挣扎又柔弱的男儿，不再是那个深不可测的少年。江城，如果我跟你说我是替我哥保护你，你会相信吗？我虽然恨你害了他，可是你毕竟是他最爱的女人，他现在躺在那里醒不来，如果我爷爷知道这一切都跟你有关系，你觉得会有什么结果？我劝你现在买最早的一班飞机离开三亚。再也不要回来，再也不要跟我们程家有任何的联系。那天夜里，我和天恩之间的关系发生了微妙的变化。这世界上大约很难有完全的爱，或者完全的恨，感情永远都是复杂的，难以用一个词汇来完全描述它。这么多年，与其说天恩恨天佑，倒不如说天恩是爱天佑，更合适一些。啊，先生，刚刚得到消息，江小姐出事了，她在三亚落海了。那她现在怎么样？听说已经抢救过来了。那你赶紧准备一下，马上去。行，我马上办。江小姐，这是您的机票。我不走。江生，你是进不了我们程家的门的，无论是我哥还是梁生。他是因为我才变成现在这样的，我怎么可能抛下他一走了之呢？也麻烦你回去告诉你爷爷，让他放心，等我亲眼看他醒过来了我就走，从此以后跟你们程家没有任何瓜葛。好，你想留就留吧。小程总，钱拨到了。我听说事发之前，一个模特在崖边喝酒闹脾气，你为了劝阻他，意外失足落海，
天佑为了救你受了重伤，还好那个模特及时报警，叫了救护车，才把你们救了上来。他现在转到特护病房去了，你要是身体恢复一点了，多去陪陪他，兴许能让他早点醒过来。他伤得那么重，可是我却好好的。我听医生说，江小姐的背伤得也不轻。是啊，从这么高的地方摔到海里，就跟摔在水泥地上差不多。天佑就更严重了，颅内出血。要不要把他转到更好的医院去？我这次来带了两位顶级专家，您就别操心了。江小姐，该吃药了。你说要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走。这本书送给你，闲着没事看看，书能让心静下来。谢谢。江小姐，我们开始吃药吧。为什么不开灯？天佑，千波，你不觉得这里很暗吗？啊，天佑，医生好像说过，有可能会出现那种暂时的失明现象，不过你别着急，是暂时的。不仅是暂时的，对对对，暂时的，放心啊，会好的。没事，他睡着了。
来，江生，喝点粥。天又怎么样了？还是那样。你不用安慰我了。你肯定知道粉红色蔷薇的花语是什么。他的花语是：我想跟你过一辈子。江生，有些话呢，我本不应该说，但是今天我就多嘴了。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，你跟天佑第一次相遇的那个夜晚。他是个那么骄傲的男人，可是他自打见你第一面就认定了你，再也不变。我发现他对你的感情很特别，是在我跟他归城的那一天。那天花店失火，他像发了疯了一样，开着车就撞了门闯了进去，半夜匆匆还给您救了出来。他自己连命都不要了。我父亲视天佑如同儿子，现在发生了这些事儿，为什么没有怪你？你想过吗？就是因为掂量了你在天佑心中的地位。但最让人遗憾的是，那天在你昏迷的时候，你却叫了另外一个男人的名字。我知道你哥对你相当重要，就像天恩对天佑来说也同样非常重要。所以那天天佑非常的伤心，他离开了，他让我联系梁生过来照顾你。如果今天不是我说，你可能一辈子都不知道那天冲进火海把你从里面救出来的是程天佑。所以你要为了他，为了那个不顾性命把你从火海里救出来的程天佑，你要好好的保重自己。江生，你自己的病还没好呢，你不能再这样了。你再这样下去，还没等天佑醒来，你倒下了怎么办？如果他醒不过来，
我就永远都守着他，替他看每一天的风景，给他讲每一天发生的故事，然后陪着他一起变老。那他要是醒过来呢？你想过跟他的以后吗？周总。哦。你。你就是江生。您是谁啊？你还没有回答我。我只不过是过来看看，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女人，让一个男人急火攻心，咳出血来。不错，你还很漂亮，没白费你父亲的好皮囊。您怎么知道我父亲啊？你父亲当年可是你们那儿十里八乡的美男子啊，只是可惜啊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是什么意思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要对梁生好。这个臭小子马上就要来了，我呢得回避一下，他一定不想在这儿见到我。这儿女啊，都是父母前世欠的债。小钱啊，请你转告程总，江生永远是我们周家的人。他是谁啊？周牧。周牧，陆文俊的父亲，也是梁生的父亲。江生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，我以后再不把你一个人留下了。你没事吧？啊，你来了。梁生，江小姐，天又醒了。江小姐，忘了告诉您了，今天我把天佑接回宅子去了。可是他刚醒，怎么能出院呢？是啊，他身体虚弱，但好在年轻。医生说了，今天出院并无大碍。我要见他。他想好好休息一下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如果您方便的话，明天下午三点，他想见您。三亚宅子我已经收拾好了，不如今天就让司机送您回去吧，明天见面也方便些，您看的。
梁生啊，你身体不好，舟车劳顿也该累了吧？我让钱志给您准备酒店。不用了，我一向都有陈叔照顾我，你就不用麻烦了。好，老陈啊，啊，梁生来三亚这么大的事儿，怎么也不告诉我一下？万一他有什么差池，这麻烦就大了。我时刻谨记老爷子的交代，事事以梁生为重。啊，老爷子遗憾十多年的骨肉分离，他恨不得把梁生带在身边。所以一直以来，我也就厚着脸皮，事事的跟老爷子唠叨。当然也没有少让您费心。可是，江小姐毕竟是梁生的妹妹，是应该知道情况的。梁生听到江小姐落海，来的路上急火攻心，吐了一口血，强撑着身体来到了三亚。我是非常担心她的身体呀，所以也就没有多想别的。梁生身体不好，还走那么远的路来看她，也难怪，兄妹俩从小相依为命，感情很深。好吧，你们兄妹难得劫后相聚，我就不打搅了。江小姐，贤是为了你，他受苦了。天，我听护士说，昨天天佑转出 ICU 病房的时候，里边传出了砸东西的声音，动静还挺大。你很担心他吗？你身体好点了吗？我没事。梁生，你以后要照顾好自己。干嘛说的跟遗言一样？他要是死了，反正我也不想活了。江生，你要是死了，我就会好好活着。因为你在我心里，死也带不走。天佑已经出院了，接回三亚的宅子去了。那应该是稳定了吧？老爷子，您得有个心理准备啊。天佑怎么了？他的眼睛，暂时看不见。什么时候能恢复视力，还不知道。老爷子，您得稳住啊！赶紧把他带回来。我让公言马上筹备医疗小组，安排最好的医生。明白。我们尽快回来。我在家等你们。好。
Thank you.